万万没想到，电视剧《指令男女主角的雨》都是真的。有一小哥分享自己户外骑行，虽说在下雨，可他走到哪里雨跟到哪里。下雨了，大家看看我有多倒霉。这局部下的就我上面这一坨，剩下全是大晴天。他服了，一直跟着我，我到哪他到哪。好家伙，连雨都给你单独开了 VIP， 老天待你不薄啊！还有小哥开车出门，哪成想碰到了局部降。别傻了，还有下面这个才是真正的局部降雨，巴掌大一块雨区，精准落在马路上，差点以为自己掉进楚门的世界了。但要说最离谱的，还得是骑摩托车的小哥，在长痛和短痛之间，他毅然决然地选择了剧痛。左边小雨，右边大雨，中间没雨。下冰雹了！哇！下冰雹了！我操！